大家好，昨天晚上到今天清晨，随着锋面通过，我们在马祖还有桃园都观测到了今年的第一声春雷。那今天锋面通过之后呢，中部以北东半部地区天气还是可能会有一些局部性的短暂阵雨，或者是小区域的雷雨出现。那明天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降雨就以阴锋面北部东半部为主。不过星期三随着大陆冷气团南下，华南阴雨区逐渐的东移，各地下雨的几率会逐渐的提高，气温也会由北至南慢慢的下降。小年夜到除夕这两天，受到大陆冷气团以及华南阴雨区东移的影响，各地天气会比较湿冷。那到了初一初二，水汽慢慢减少，就转变成干冷的形态。那后续的话，冷气团减弱可能要等到初三或甚至初四初五之后，才会比较明显的回温。那未来这几天的天气详细的状况，我们先透过雷达回波来说明一下今天的这个降雨的情况。那大家从雷达回波图可以看到，现在大概在台湾的海峡北部到台湾的北部海面这边，还是有一些对流云系正在逐渐的通过，这就是锋面带来的影响。那我们预估今天这些对流云系通过的时候，还是可能会造成中部北一些局部性的降雨。那东半部则是等后续东北季风下来的时候，降雨才会略微的增加。因此呢，今天到明天的降雨趋势，以定量降水来说，今天白天刚才提到了中部以北东半部会有一些局部性的短暂阵雨或者是雷雨，那南部的话只是多云的天气。那今天晚上之后，中南部的雨就少了，剩下迎风面的北部东半部地区还是偶尔会有一些局部性的短暂雨。那明天在东北季风的影响之下，包含白天跟夜间都是以北部或东半部会有一些局部性的短暂降雨。那后续的天气变化，在星期三白天的时候，华南的云雨期开始慢慢的往台湾这边靠近，所以北部东半部还是会有一些下雨的情况，那中部地区也会慢慢转变成有一些下雨。那尤其呢，星期三的晚上，小年夜还有除夕，好，这两天呢，大家可以看到，在华南云雨区的影响之下，全台各地都有下雨的可能，尤其小年夜这一天下雨的状况会是最明显的。北部地区要留意有比较大的雨势，其中在基隆北海岸跟大台北的山区也有可能有局部性的大雨，请大家特别留意一下下雨的状况。那到了初一之后，水汽开始慢慢的变少，不过还没有水汽还没有完全的离开后，所以初一的时候可能在基隆北海岸东半部、恒春半岛还有西半部的山区还是会有一些局部性的降雨，但是比起前面已经有缓和一些了。那等到了初二的时候，水汽再更为减少，西半部恢复成多云到晴稳定的天气，只剩下东半部偶尔有一些零星的降雨。那至于气温的部分，星期一跟星期二随着锋面通过之后，东北季风稍微增强，大家看红色这条线是北部的气温，那蓝色这条线是中南部的温度，绿色这条线是东部的温度，所以这两天呢，在东北季风的影响之下，北台湾已经稍微转凉一些些，那其他地区的高温也略微下降，但不是太明显。但后续在星期三冷气团开始逐渐的南下，那北部的气温会再进一步的下降，其他地区也是入夜之后会慢慢的降温。那预计这一波冷气团在小年夜会一直影响到初二，那而且呢，这一波冷气团的强度呢，有可能是在接近冷气团或强烈大陆冷气团的等级。因此呢，在小年夜到除夕这几天的夜晚跟清晨呢，中部以北还有宜兰可能出现11度到13度的低温。南部跟花东还有澎湖可能出现14、15度的低温，金门马祖则是10度以下的低温。那尤其在空旷的地方或内陆近山区，可能都还会再更低一点点。那尤其呢，刚才提到了在小年跟除夕这两天，因为下雨的状况比较明显，气温大家可以看到，连白天的气温都也是比较低的，所以整天感受会是比较湿冷的。那等到了初一初二，白天的降雨缓和了，气温有稍稍回升一些，不过夜晚跟清晨要留意可能会有辐射冷却的影响，所以气温都还是偏低的，尤其中南部的日夜温差会逐渐的加大。因此呢，我们稍微整理一下未来这几天的天气，包含年假的天气的提醒。在年假的前半段呢，天气是比较多变化的尤其在除夕之前会比较湿冷，初一初二之后逐渐转干冷，那真正冷气团或强烈大陆冷气团要减弱，可能要等到初三或甚至初四初五之后才会比较明显的回温。那大家要提醒的是，年假的前半段我们
沿海跟离岛附近的海面的风浪也都偏大，沿岸可能会有强阵风。那这段时间也是大家返乡交通往返这个尖峰的时候，请特别留意航班或者是船班的讯息。那另外因为下雨的时候路面会比较湿滑，用路行车的朋友也要特别注意安全。以上就是今天上午针对未来一周最新的天气说明。